2022年年底，一部改编自同名小说，由尹涛执导，李弘毅、刘学义、林博洋、毛瑞鹏、李新泽、戴燕妮等一众人气主演领衔的少年歌行上线。该剧凭借着超高的人气和精彩的剧情，一经播出便收视登顶。虽然这部少年歌行的剧情已经结束，但是作为同系列的小说还有不少，其中被称为前传的少年白马醉春风便备受瞩目的一部。日前有消息爆料，他将会在随后提上影视化的进程。众所周知，虽然这部少年白马醉春风是少年歌行的前传，但是主角的设定却完全不同，因为他讲述的是上一辈的江湖，也就是百里东君、叶鼎之、雷梦莎、司空长风这些人的故事。据悉，在这部少年歌行前传中已经暂定了杨洋和程毅领衔男主百里东君、叶鼎之。对于他们二位，想必绝大多数的观众还是比较熟悉的。杨洋作为90后的领军者，不仅出道多年，参演的作品更是不计其数，经典角色的塑造也是极多，再加上其出色的颜值，因此这么多年一直都位居人气男星榜。程毅虽然略晚于杨洋，但是近几年的发展也是极为可观，尤其是在《琉璃》之后，不仅积累了大批人气，还得到了背后经纪公司的力捧，可以说是新一代演员中的佼佼者了。如今有消息爆出，他们二位要领衔这部备受瞩目的少年歌行前传，观众们自然是期待满满。除了百里东君和叶鼎之以外，在这部被称为少年歌行前传的少年白马醉春风中，还有两位女主也是颇受关注的，他们就是百里东君的 CP 月瑶和叶鼎之的妻子易文君。月瑶和易文君作为少年白马醉春风中主演的情感线，无论是角色设定还是故事发展都十分丰富，因此对于其饰演者的选取也绝不能马虎。据相关爆料，他们二位将分别由赵露思、袁冰妍出演。作为新一代的人气小花，赵露思和袁冰妍一直都颇受观众们支持和认可，而且他们自身的条件也是极为不错，无论是颜值、演技还是人气流量都很好，能够共演这部新作必然是热度拉满。而且赵露思和袁冰妍与杨洋和程毅在此之前都已经有过合作了，就是热播大剧《且试天下》与《琉璃》，如今再次搭档，无疑是话题登顶。那么作为观众的大家，对此次的选角看法如何呢？